感谢大家对第1期教程的支持。由于阿婆主的这个系列教程，主要内容是说些比较个人化的技巧和思维方式，如有不足之处，还请各位观众多理解包容。阿婆主会努力将个人的一些对于绘画的底层理解分成不同部分来说明。可能有些朋友觉得内容一时半会无法马上体现出实际应用价值，但只要能少许留下些印象，总有回首豁然开朗的那一天。话不多说，我们开始第2期的内容。第1期说了物体形的问题，如何把握和绘制物体的形，是所有绘画的第1步。没看过的朋友可以先补下第1期，再看这期内容，会更好的串联相关概念。上期说的形在绘画中可以简单理解成物体的形状轮廓，或正对观察者视角的平面图形。这一期要说的体则是物体在3维空间里的具体结构。在日常绘画中，无时无刻都需要表达物体的形状和结构，建立起形和体的概念和联系就至关重要。举例来说，这是平面的4个基础形状，在3维空间中，我们则可以观察到它们各角度各个面具体的形状和结构。回到高达话题，如何在绘画过程中通过平面的图片和参考，在脑中建立补全具体的立体形状及结构，是这个环节我们要解决的主要问题。这里我们先简单再插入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透视。绘画中的透视，简单一句话总结就是近大远小。透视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知识点，展开说可以单独开一个系列。这里就先用些图片对比来建立最直观的印象，目的在于为基础造型服务。这是符合人眼透视的情况，可以看到场景中的辅助线都向远处延伸，并终将消失于一点，这个点我们称为消失点。用正方体来观察，可以看到概念上平行永不相交的平行边都在透视影响下无限延长后，与场景辅助线一样相交于远处的消失点。前后2个面积大小相同的面也产生了近大远小的透视。我们再来对比下没有透视是什么感觉。有时我们明明画的横平竖直仔细准确，但画面看上去总觉得哪里不自然。这种情况多数都是因为透视关系没有处理好。换成高达的复杂造型，感受会更加直观。正确的透视处理能让你的绘画对象更具有体积感，因为所有的线条轮廓都会指引暗示观察者物体在空间中的大小。在开始第2期具体内容之前，阿婆主又要再次强调下从大到小层级观察和对比了。第1期的这个主题非常的重要，依旧会贯穿第2期形体的内容。我们再次请出在购物车里躺了几年的 PG678，在实际高达绘画情形中，纯平面表现的情况非常少，大多需要我们用不同角度表现出机体的特征和立体感。如何能自由准确的表达，就需要理解形体之间的结构与联系。上一期中，我们观察到头部正面大致是一个方形，那么结合前面提到的体的概念，其相对应的形体就可以理解成一个立方体。在画的过程中，无时无刻都提醒自己透视的存在。同样在1/2处确定头盔帽檐位置，这不实际对应的就是上期中观察的第1层级。头盔的上半部分是个球形，去掉帽檐以下，头顶监视器可以先归纳成长方体的组合。在切面添加辅助线，便于观察和定位。在球形切面1/4弧中点确定面颊装甲位置，向前延伸出2边方形结构。2侧喷气孔是依附于上半部圆弧造型，向外扩张即可得到具体结构。天线也先用基础几何形状归纳，这一环节的主要目的在于明确位置和透视，最后确定面罩的大致形状。到此，我们完成了第2层级结构的归纳，大致确定了头部的形体和透视。当你熟练之后，之前这些步骤皆可省略缩减或在脑中完成，目的只在于给你具体的绘画内容提供些许辅助和参照，便于在后续过程中的表达更加得心应手。在有了这些基础的概念和认知之后，就可以再次深入调整结构和细节，塑造出头部的具体形状。
到这个环节为止，我们依旧是在训练对形状及透视的理解和归纳表达能力，因为大家最终的目的都是为了画出每个人心中自己独一无二的内容。对这些基础的理解会帮助你在后续放飞自我、天马行空的过程中如鱼得水，走得更远。好了，第2期的碎碎念也即将结束，再次感谢看到这里的你。第1部分基础内容预计还可以分2期，一键3连来刺激下懒惰的阿婆主一口气憋出来，不要烂尾。拜拜。